大家好，今天开启我们第一次的探店系列。大家猜猜这是哪里？这就是南京的高淳，非常的古色古香啊。而我们去的是六曹居，也是当地非常知名的一家饭店。点的第一个是家烧鱼头半个，然后呢非常的鲜美，我们2个人，但这一大份我们都吃完了。第二个是清水煮河虾，也非常的棒，虾肉很嫩的，就非常简单，吸出来直接蘸汁。第三个呢是叫河蚌锅仔，这个呢汤呢是非常鲜美的，河蚌吃起来有点像鹅肝，然后再点了2只螃蟹。今天的探店就完成啦。